右边。好，最后中间。然后中间最后哦，守成你说的哦，中间哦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把麦克风交给 Selina， 先请 Selina 跟大家问声好。嗨，现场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好久不见了。哇 ，Selina 除了粉丝见面会之外，有曾经参加过媒体的记者会这么靠近大家的吗？好像刚出道的时候，有些比较近距离的感觉不太一样。对，感觉不一样。今天就是要一个分享，所以我觉得这样是一个更好的距离，可以仔细的好好交流，温暖更靠。先从你念的是师大开始讲起了。其实你以前想从事教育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我妈妈本身就是一个老师，然后小时候大家在问说你想做什么时候，对我来讲，我第一个首选、第一个志愿就是老师。从小就想当老师，那是小时候的梦想，因为你想跟妈妈一样。那后来当然我也真的如愿考上师大，因为考上师大其实也就是一个入场券，你很有机会可以当老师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的职业规划也本来就是想要朝这个老师的路迈进。那我觉得，像我看啊、我妈妈对我的影响很大，她是我人生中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个导师。我妈妈很乐观，然后他很会活得很有自己的色彩，就我觉得啦，就是在那个在我小的时候，我妈妈自己就有工作嘛，所以他从来也都不看我爸的脸色，这一点很重要。就是他自己很独立自主，然后他可以做任何他喜欢做的事情，然后在他身上我就看到他就是真的都可以兼顾他的事业、他的家庭、他自己的人生、他喜欢做的事情、他爱打扮或什么。他活得很有自己的色彩，然后他很快乐。就从小在家里面对妈妈的印象，他就不是一个全职妈妈，对不对？他是身兼多重身份。是，然后在他当老师的时候，我也知道他跟学生之间的关系就很像是朋友。所以他到现在还有跟很多学生联络。然后我也想要当这样的一个老师，是因为后来我不管是在念书环境或长大之后，我发现一个教育环境对一个人的影响真的很大。当然每个人生的家庭也影响很大，可是我觉得在学校受教育是第二个机会，因为天生你的家庭可能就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家庭，接触对，就殊不知因为我当了艺人之后就是然后成绩不错，没有啦，也做了一个改变。 对，其实我觉得也是一样，就虽然我的身份不再是老师，我是艺人，可是我觉得我一样还是可以，我还是有机会可以教育一些什么。譬如说我每次看到歌迷，我都在圆我当老师的梦，我只差没有给他们考卷跟改分。如果你有什么实际的想法跟未来会不会有类似的规划？没有、欸、还很年轻嘛，我不知道，但我想说也许有一天就是真的我要面对，可能譬如说又我有小孩了，或者是我妹妹有小孩了，也许这么样贴近的人真的要面临到这个教育的问题的时候，我应该就会 do something。 OK， 所以听起来大概是未来十年之内还是有可能的，希望可以，希望可以。然后我反正呢我就会召集大家，因为我怕我学校招生了没有人来那到时候如果粉丝也生小孩的话，那如果 OK 就拿来给我教一教。